五一不放假的悲催流水线打工人又上线了。五一假期大家都去哪玩了？看朋友圈，很多同学都去云贵川玩了，很羡慕。不过作为一个失业还有房贷的打工人来说，旅游真的很奢侈，还是老老实实干我的流水线吧。今天我是正常时间下班的，下班后我在回家的路上被领导打电话骂了。他说我不该正常点下班，下了班剩下的活谁干？下班为什么不和他说一声巴拉巴拉的？我当时一整个人都无语住了。我是小时工，又不是正式员工，为什么时间到了不让下班？我是打工，又不是签了卖身契，难道不是正式员工就要被无情压榨吗？活少的时候不让我们去，活多了要求我们不要命的干活，呵呵，对不起那么一点钱，真心觉得不值啊！为什么要为那区几十块钱透支身体呢？估计赚的那点钱老了看病钱都不够吧？明天请假继续不去，爱找谁找谁，想开除我随意，本姑娘命贵得很。